啊，来，我甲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哦，就是淑女的后生啦，叫三宝啊。三宝啊，今仔日啊，这几位啊，拢是咱地方上有头有面的大人物呢，啊嘛是我哦几十年的好朋友啦。你若有啥物问题吼，你拜托这阿伯阿姐，一定哦，甲你处理甲好势好势。各位阿伯阿姐阿姨，大家好，我叫三宝啊。是啦。对啦，诸位，啊，你三宝啊，这久一倒位赚大钱啊？哦，三宝啊，真了不起啊！伊即摆是吼游览车公司的头家呢，有几啊10台的游览车在外口咧走呢。啊，不管是挂乡团啦、社区的旅行啦、啊学校的校外教学啦，甚至吼是地方党部吼动员要去游行哦，找三宝啊，就来照顾啊。要。咩事就闹出来哄人。啊，无咩事啊。啊，有啦，我袂记伫我遮啦。哎呦，来，请多多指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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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，多多指教。哦，阿兄，啊，你真正是游览车大头家呢吼。明超啊，你都要学恁大兄，较巴结的，以后才有出团。爸，我早就按算好啊啦，啊，你是咱庙的主委呢，我当然是继承你的事业啊。啊，佮再讲啦，我以后可能做当市长啊，这面钱若拍出去，嘛无影输大兄一张啊，对无？哎呀，你放心啦，啊，你既然倒来厝的吼，以后你代志就是我的代志啊啦。伫这地头吼，你只要有任何问题，找我就对啊，哦。伫这阿伯阿姐的面头前哦，莫讲迄个大声话，失我的礼啦。千水姐啊，今仔日哦，拄好你来啦。啊，年底哦，搁要选议员啦。啊，我老公今年哦，搁要继续替大家服务。到时阵你得爱帮我。对啦，迄讲到选举哦，三宝啊，我到时阵若要动员乡亲哦，去台北行街头，我要用的游览车就叫你的哦。无问题啦。三宝啊，啊你游览车的生意啊嘛，应该是袂歹啦吼。即摆经济真歹，真歹走啊。虽然讲啊，即摆经济歹，啊生意歹做啦，要毋过三宝的脑筋动了真紧哦。阮即摆哦，有有带观光团呐、学校啦，啊，搁有一寡安养院的老大人一日游，吼，足受欢迎的呢。明超啊，这要学起来，做生意爱变巧啊！我看哦，来拣一间哦，咱庙里的委员啦、干事啊，来办一个游览的，来慰劳因的辛苦哦。啊，时到游览车再用你的。哎呦，无问题啦。啊，时到阮才亲身替恁服务。啊，我做导游，啊，三宝做司机，带大家哦为台湾头，算甲台湾尾，好无？哇，有阿叔遮尔水，伫咧做导游，那你游览起来吼，一定真好耍的啦。好耍是真好耍啦，啊，一上车哦，就看一个面袄面臭的司机，心情拢无好，哪有可能好耍？虽然讲三宝今日真掂啦，啊，毋过伊手也莫去哦，话又都讲袂停呢。也因为长山过台湾，讲到王建民伫美国的大联盟呢，吼，是讲到每一个人哦，拢喙笑目笑哦。啊，搁有一寡阿伯阿姆啊，想要让阮三宝的做客囝呢。有欧巴桑人哦，我哪拢看袂出来。哎呦，啊你是小姐，毋是欧巴桑啊！伊是惊大家哦，笑了伤欢喜，这顿饭哦会歹消化啦。好啦，来，啊，我甲大家敬一下，今仔日我足欢喜的，恁大家吼爱加啉一寡，来，我敬来。我继续加一个面霜，来，进去了，就困客去。来，哦，啊，今仔的菜食敢会好哈？我敢捌嫌过，嫂啊，你的手艺哦，会使去开餐厅呢。我逐抓来吼，迄料理哦，拢无共款啦。小女啊，你嘛坐来做伙食啦。
较等下啦，啊，搁一个汤嘞，吼，小等下来，大家尽量食好饱吼。注意啊，我每摆来食饭哦，做啊拢唔捌坐落啊，甲伊甲足无用的，哦，佫亲像那使用人呢。哎，都坐袂掉，你看，你爱做啦。来，大家尽量哦，尽量来，尽量哦，尽量点。带我入去甲妈斗相共，补出来哦，伊若是搁继续安尼面拗面吵，我真正会使算小。大家恁豆豆用啦，啊，我想要入去甲我妈斗相共吼。注意啊，你这新妇哦，真正有够友好的，人水哦，够贤惠。大家拢嘛安尼讲啦。哦，阿兄啊，讲到阿嫂吼，你边就较爱笑啊啦。啊，就讲看卖啊，你是咧拍着阿嫂，要交几步啊？啊，你无听讲过，一钱二言三水四少年。啊，拄好吼，这每一项我拢有啦。啊，所以吼免想出力，恁嫂啊，杀着我啊。是命假的啦？当你们真实的。啊，你也唔相信吼？你四界探听看卖者，我即马是吼游览车界吼，迄师奶杀手呢，足济吼，迄个欧巴桑拢吼要让我做客囝，啊有足济人吼要甲查某囝介绍我，也毋过吼阿弥陀佛，我拢无黑白来啊，因为我拢遵守三从四德啊。啊，你有三从四德哦？对啊，啊我吼饭食真多啦，啊透早就爬袂起来，啊做代志糊里糊涂，啊所以阮太太讲我吼是迷虫。懒惰虫、糊涂虫、三重啦。哎呀，啊四德嘞？哦，啊，阮太太吼，啊，足起来啊，伊叫我做什么代志，我甲因讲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是德啦。啊，安尼我嘛有三从四德，无怪你太太讲吼，伊做我公孙酒，所以吼做不人言的啦。哎，无，骗食啦，今仔日吼，甲大家见面吼，是我三宝的荣幸啦。我敬大家，来，我是我打啦，啊，你大家随就好啦吼，来，哎，多谢，来。